那不知道我们要告诉您的是，打鼾太厉害，小心也会造成高血压，还有心脏病的几率会增加。这是林口长庚医院的最新研究发现哦，有打鼾情况的病患，打鼾的频率要是属于中高频，大约是650赫兹以上，恐怕呢会刺激颈动脉肥厚狭窄。 睡觉打鼾自己不知道，吵得枕边人睡不着。小心，这不只是生理现象的差异，恐怕还是心血管疾病前兆。就有一名50岁男子打鼾打到有轻微的睡眠呼吸中止，检查没有发现糖尿病或高血压病史的他，颈动脉厚度却比正常人厚了60%，恐怕增加血管阻塞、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鼾声本身的能量就是一个问题，比如说鼾声的能量如果穿过血管的时候被颈动脉去吸收了，那它可能会产生一些物理上的刺激。林口长庚最新研究认为，就是高于650赫兹的中高频鼾声能量与震动，在睡觉时间会持续影响我们的血管，导致动脉内皮受伤，颈动脉管壁变狭窄。统计4011位民众打鼾的状况，发现打鼾病患的高血压风险高出了2.4倍，心血管疾病风险也提高3.7倍。 在白天活动，生理比较比如说我们的交感神经比较兴奋的情况下，应该身体是有能力去预防。研究一出，刊登上医学期刊，建议打鼾患者要是情形太严重，应该及早治疗，不止改善睡眠品质，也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。这就是香港人地台北采访报道。